姐，你看街上老人来了啊！我是看街上老人来了啊！你别走了！我找你他不是你不走。人生这条路，太多的起伏，不同的经历有不同的难处。妈，我回来了。守候你的心，走好自己的路，想要的生活就用力去追逐。穿梭在人海，行走在江湖。每天你去了？你去了？你去了没去？你是的，你回来。看那个小画家哈，你说噻？咱看那个小画家，那个他又没来，呀，刘角谁来？我看我追到他家看，他不能拿不来就气死了。找画家，找画家，哎，我不想听了哈。